大家好，我是小鸟。看到这些装备，就知道我今晚准备要搞事情了。由于潮水跟那个天气的原因呢，就已经好几天没有下水了。全身都发痒。今晚呢，就准备去搞点螃蟹，抓点鱼，看看有没有螺搞。好了，准备下水去。现在天气渐暗，蚊子太多了，走了。这里有一个小螃蟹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哎呦，失手了！哦，这都被他跑了，哎，这技术。看看还有没有？过去那边石头看一下有没有货。今天水能见度一般般，我也带了那个潜水镜过来了。如果实在是没有办法，就潜下去抓，做二手防备。这边水可以。哇，一个猪仔螺，收了。诶，这边动静不小。又有一个猪仔螺，可以收了。今天要是全部搞这个猪仔螺的话，估计都背不回来了。还是抓点螃蟹吧。哎，猪仔螺。哎呀，这里有一个小螃蟹，给大家抓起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咦，徒手探海绝技，徒手抓螃蟹，太小了，翻身了。又发现一个跳跳鱼，不知道大家看清楚了没有？哎呀，要偷偷摸过去。哦呦，抓不了哦，跑掉了。没抓过这个跳跳鱼，没有什么经验啊。这个可以，这个螃蟹够肥。哎，越抓越熟练了。又一个螃蟹，这个够大。哇，估计这样下去一个晚上，会不会把我那个网袋撑爆了？哇，又是小螃蟹，看到没有？太小了，不管它，抓就抓大鱼。看看那些石头洞里面，哎，发财致富，猪仔螺。哦，这边资源真好，这是一个小跳跳鱼，这里有一个螃蟹。看上去很大，抓起来这么小，走了。嘿嘿，快到碗里来！啊！哦，被钳到了！哇，这个螃蟹厉害，会反抗哦。下水了，搞了！
抓到了一只。不过它的壳是软的，放它走吧。First blood! Double kill! Triple kill! Quadra kill! Penta kill! 这是一条漂亮鱼哦。大家好，已经回来了。今天由于那个手电筒出了点问题，搞得那个螃蟹不是很多。大家看一下，哎，就这么一点，搞了半个小时。哎，想大餐一顿那是不可能的。哎，吃一点点就可以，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好了，先这样了。